轻轻按压这个，它就会自己冲大概2到3分钟，它就可以完全的冲饱。然后不要冲得太久，可能会容易脱掉。不要太久就好了，其实还好。然后如果你冲好，会变成像这样，你只要把这个打开，它就会自己消气，然后再把它折起来就可以了。如果没电的话，只要就是把这个钩钩拿起来，把这个钩钩拿起来之后，就可以去充电，这里可以充电。然后呢，轻轻的插进去之后，就可以继续充了。就是这么简单。